养我么？就青鹅。哦，看见青鹅，它这个个性也比较古怪哈。喵喵。我闹个搞的。我养过的。哎，你养的也很肥呀。这样买多少斤啊？这样买那个9斤哈。最好花狸貓呢？花狸貓一樣啊，俾我捐啊！你要捐哪捐？有用新嘅捐罐。哦，捐咯，買樣用新嘅捐罐呀。捐梅啦，我。